欢迎来到小哥播报，可以闹更看门道。我是安楚哥，台钢雄鹰总教练洪一中在1月5号节目受访时，谈到对于美式球风和日式球风的看法。我们经过爬树整理，认为洪一中所谓棒球实力日本比美国强，是经过报道转述后较为简化的说法。我们的看法是，洪一中是着重在双方实力接近的短期杯赛，则执行战术更细腻的一方更容易取胜，而这点日本棒球确实在练习量上相较于美式棒球更占优势。另外，我们也认为这一波舆论似乎也有对洪一中并不赞同运动科学的误会。经梳理资讯，洪一中应该是认为用一定的训练量把基本功做好，才能谈用运动科学辅助达到值的提升，两者其实并不冲突。以下请看我们的整理说明。洪一中过往三级棒球时期并非是明星级的球员，即便入选国家队也不是主力选手，所以在大学时期，洪一中表示他自己是个很爱玩不太认真的球员。而在他退伍后，在责任心使然下，他决定花更多的时间来苦练提升自己，才终于打出成绩与名气，因此他自认为是大器晚成型的球员。谈到自己的执教观念，洪总表示自己球员时代的训练上，因为资讯不足，所以大家都土法炼钢，然后去模仿一些前辈的动作，再来去加强自身不足的地方。后来退役当教练后，他曾去亚利桑那受训，也去罗德秋训学习，再加上自己的方式融合在一起。对于许多人说的练习要练得有效率，但他自己是不太理解，所以只好就多练一点。因此他的球队训练量都很重，或许这跟过往他的前东家兄弟象的对训苦练决胜负有关，影响了洪一中对棒球的态度。对于现在球员训练上的看法，洪总表示现在的球员对于训练练习上酸痛和伤痛没能区分清楚，只要训练时出现酸痛就会停止练习。洪一中认为如果伤痛当然要休息，而酸痛是一个技术的突破点，咬紧牙关撑过去就会有所进步。但很多球员对于练完后感到酸，伴随着痛感而来后就跑去休息冰敷治疗，因此洪一中对于球员的意志力跟态度积极度方面认为还有加强空间。另外洪总表示受伤是好球员的权利，而那些二军球员想要追上来一军球员的能力，就必须冒着受伤的风险去突破去拼看看，不然不会进步。而且长期健康的待在二军，那跟受伤待在二军有什么不同？此外洪总说，人随着年龄越来越大，对于社会的适应力越来越低，如果真的吃不消，不如就早点离开这个环境。因而洪总拿跑步慢跑小腿胫骨韧带酸痛的例子，跑太多会酸痛，防护员会说这是疲劳性骨折，可是在以前教练会认为是跑不够多要继续跑，结果他跑着跑着竟然真的不痛了。因此洪一中认为，当面临到酸痛代表着正要突破自我的临界点，倘若没有坚持下去就很难再进步前进。现在很保护选手，这些观念从美国来，美国的运动资讯比较先进，包含投球量之类的，因此老美那里的投手很少投直插球，因为投直插球手肘容易受伤。反观直插球对于日本投手几乎都是标配，日本投手也没有比较少，也没有受伤啊。因此洪一中认为这些保护观念太过 over 了，所以很多人都会用对自己比较轻松的观念来用，因此对于自我要求上就没能达到最严格标准。对于现在网络上能够找到的观念，很多都是从美国传过来的，但洪一中个人认为日本比美国强，要不然 WBC 打了五届，日本赢了3次冠军，美国只是市场最大而已。这些年洪总一直想把台湾棒球从美式球风扭转回日式球风，这些年台湾受到许多旅美球员带回的观念影响，但我们东方人身材条件并不适合美式。洪总认为打击是本能，配合战术叫本事，能打击又能配合战术叫做真本事。对于台湾球员的基本功不足，短打点不好，推进也不行，战术执行力差，这就是基础没打好。日式球风很精致细腻，不像美式讲求的强力棒球，光是在投手上的要求，除了投球外，前置防守补位等细节都很注重。毕竟日本很清楚他们身材条件比不上美国，所以就从这些细腻的地方着手。而我们一味的学美式球风，但身材力量不如老美，而基本功方面又不如日本细腻，最终当然老是打不赢日美，所以永远追不上他们。当洪总的访谈内容发布后，对于支持美日球风的两派热烈的讨论这个话题。有反对洪总的网友提到，过去被他操坏的投手如何解释，甚至认为洪一中这番言论是想回到过去杀猪工时代。其中悍将队投手李子祥在个人社群的评论更是掀起众人议论，让人充满想象空间。包含过往洪一中曾经担任悍将队总教练时与对上球员起矛盾的旧闻也再度被拿出来讨论，甚至是其他棒球网红也针对这个议题发表看法，对于美式球风是否都是重视强力挥棒刚猛速球。2017年中信兄弟聘请的洋教头史奈德曾表示，他对球队的要求就是守备优先，投手第二，跑垒第三，最后才是打击，与当时各界所认知的美式强力棒球有所不同。而韩国知名前旅美球员江正浩受
访表示，原本在旅美前，他认为自己训练量已经很多了，但是当他去美国打球时，才发现每次训练并没有比较轻松，甚至是比过往在韩国时还要多十倍。因此，对于美式棒球还是日式棒球的训练方式，哪一个更适合台湾的话题，引发各自支持者热烈讨论。